问2025年的下半年如何能够轻松年入100万，答案是到印度卖国产空调。今年印度突然就爆发了一场史无前例的空调荒，线下电器超市空调展位空空如也，线上店铺几乎所有型号都被标注上因缺货暂停售卖的标签。全世界都知道印度是一个地处热带与北温带的国家，每年夏天动辄50度以上的高温，对于任何一个空调厂家而言都是遍地黄金的蓝海市场。然而就是这样一个国家，如今普遍民众连购买空调都成为奢侈，其原因更是忍不住让人吐槽2个字：活该。印度有今天的下场，完全就是自我作死的结果。早在2021年，印度由于边境问题，开始从经济层面向北方坏邻居发起决绝的反击。他们选择加征进口自中国的制冷剂关税，导致印度国内的空调企业率先遭遇当头一棒。除了制冷剂之外，还包括空调整机、压缩机等产品都无一例外遭到波及。对此，印度方面高调宣布要投入623亿卢布补贴，支持本土空调厂家研发和生产印度人自己的空调。这些话刚刚上报，印度上下一片颅内高潮，很多印度媒体更是振奋高呼，属于中国空调的时代已经结束了，印度空调如今终于是站起来了。然而凡事就怕这个然而，发布抵制中国制造政策的人不会想到，印度虽然有不少所谓的空调企业，但是大多数的印度空调企业都要从中国进口压缩机，不需要进口压缩机的工厂也需要进口关键零部件。为了配合莫迪造势，印度本土空调厂进口中国压缩机后，只需要换个标签就能赚取莫迪政府的补贴，主打一个贴牌式爱国。这种宾欢主悦、各种赢麻的模式自然是不可持续，因为靠着这套打法，印度每年的空调产量只能维持在500万台左右，海外供货稍有波动，后果那是相当严重。时间来到今年4月份，那是印度2025年的第一场高温，比以往来的更早一些。当时正值印度选举，在50度的高温天气下，各地区候选人与热魔展开惨烈厮杀。据印度媒体路透社报道，选举期间仅比哈尔邦、北方邦和奥里萨邦就有至少33名选举工作人员喋血，其中包括10名候选人。这一个个热辣滚烫的名字成为了印度抵制中国制造的打脸例证。为了应对这一问题，印度又紧急豁免了中国压缩机认证。接下来的时间里，印度空调厂商每天掰着手指头盘算东大货轮靠岸的日期，生怕出现延误。就算是有中国卖家供应，印度的空调产品依旧是供不应求。据不完全统计，印度目前超过14亿的人口中，持有空调数量仅只有8000万到9000万台，听上去数量不少，但是大多集中在高阶家庭，占印度家庭总数的10%，翻译过来就是在印度只有你拥有一台空调，就已经超过了90%的家庭。除了空调本身的供应之外，还有一件非常要命的东西，时刻妨碍印度人民实现空调自由。其实印度空调不足的背后，根本原因还是印度的基建体系实在过于拉胯，尤其是电力生产供应更是困扰印度多年的顽疾。据悉2024年印度国内总发电量约为 1.8万亿度，听上去确实不少，但是他们的北方邻居的发电量已经突破了10万亿度，同样的人口体量，人均用电仅为后者的1/5，就这还包含了巨大的水分。印度电网损耗率高达 22.7%， 每100度点都要因运输、偷电等原因浪费。在缺电少电的大背景下，生产空调的工厂日均停电时间超过了3个小时，总之一言不合就要停电停产。拥有空调的家庭也不能保证随时可以享受空调的凉爽，除了电不稳，还有人不行的问题。印度空调厂家美其名曰可以生产空调，奈何由于技术培训合格率只有可怜的23%，导致很多印度空调工厂的良品率只能说是差强人意，废品率约等于中国空调的5倍以上。除了以上原因之外，印度的交通物流基建水平也处于相当原始阶段，从交通道路再到车辆运输等等原因。以金奈工厂为例，该企业推出的空调产品物流成本占据了售价的 28%， 在某种程度上堪比当年杨贵妃从广东把荔枝运到长安，主要成本全都集中在了物流成本上。据说在印度，空调的售价已经达到了堪比黄金的离谱程度。就这种水平，印度莫迪政府还是要罔顾事实，试图抵制中国制造，结果就只能是打碎牙齿，再吐上一地，沦为国际笑柄。最开始，印度基于国际博弈的需要，不顾经济效益，坚决抵制从中国进口空调整机。
这个时候就出现一个问题，印度本土企业中能够生产出的压缩机数量仅占全球产能需求的 40%， 也就是说印度国产空调里面有超过一半没有压缩机，就是这 40% 的压缩机还是需要从中国进口零部件。更要命的是，中国生产出口的压缩机只需要500块，而印度本土进口零部件之后生产的压缩机成本顺利提升到650元。这并非是传说中的技术代差，而是整个供应链的碾压。要知道全世界 96% 的旋转式压缩机都是出自中国，印度一厢情愿想要绕开中国，简直连门都没有。结果在印度主动出击的情况下，中国压缩机终于胜利被断供，导致原本价值1700元的某国产品牌空调，现在印度本土品牌需要3400元。说到空调，就不得不推荐。大家放心，没有广告。虽然成本大幅度提升，但是产量人家印度也下降了许多。或许是在选举过程中，莫迪本人意识到自己的生命受到威胁，因此才紧急放开国产压缩机的进口禁令。好在中国有好生之德，没有多加计较。这个时候，莫迪团队再度发现，4年前后狂撒230亿美元扶持补贴印度制造，效果不能说非常显著，只能说基本没有。经过简单审查后发现，这些资金仅有 8% 发放到了空调企业手中，其他的钱都随着高温快速蒸发。这个时候又有一个冷知识，印度能造出火箭，却造不出空调压缩机。这是因为在精密制造领域，双方存在巨大代差。中国空调专利超2000项，无论是零部件供应还是核心技术，印度都是两手空空。既然空调死活买不到，买到了又因为缺电停电用不了，印度人又该如何应对这难熬的盛夏？在印度的夏天，不同阶层的人都有不同的生存法则。富人群体自然不会太受影响，在停电状态下还可以使用柴油发动机保障空调运行，实在不行就直奔欧洲避暑。这部分群体被欧洲人戏称为气候难民。至于居住在贫民窟的普通印度人，在避无可避的情况下，只能用湿毛巾不断擦拭身体，尽可能降低体表温度。奢侈一点还可以苦中作乐，来一场贫民窟泼水节。有一个扎心的数据显示，印度 10% 有空调的家庭消耗了超过一半的家庭用电，剩余 90% 只能用肉身硬刚。当一台小小的空调成为了印度人的刚需，迅速催生出一条灰色产业链。不少富人群体借机囤积大量中国生产的空调扇，随便一台就是印度平民5个月的工资。当然，在印度不差钱的寺庙会使用骆驼奶撒地降温，充当限定版的清凉油。面对印度的空调危机，国际能源署曾经预判，在2050年前，印度的空调缺口共计达到10亿台。按照印度本地产能，至少6亿台需要从中国进口。昔日的豪言壮语，最终沦为迟到的打脸。莫迪手中高举印度即将世界大国的光鲜旗帜，却终究是遮挡不住50度高温下不断滴落的汗珠。空喊印度制造的口号，终究填不平核心技术缺失的鸿沟。当国家战略沦落成政客的行为艺术，每年一次的空调荒终将成为这个南亚大国最烫手的黑色幽默。其实无论印度如何在国际博弈中反复横跳，需要承受代价的终究还是印度最普通的百姓。国与国虽然可以较劲，但任何时候人都不能和物理定律较量，因为在印度因为空调的问题选择头铁，那是真的要出人命。在可预见的未来，印度人想要平安度过夏天，能帮助他们的人全世界只有中国。只可惜由于印度长期以来出现的各种骚操作，正在让自己步入绝境。投资办厂已经万万不可能，想和印度人做生意，那必须谨记定金即是全款，定金送挂机，全款发动机，必须成为广大空调厂家的共识。古代打仗的时候，真能一箭射死一个人吗？我们在各种古代战争片中经常能看到这样的场景，两军对垒，奋力厮杀，铺天盖地的弓箭射过来，战士们纷纷中箭倒地。你有没有过这样的疑惑？身中一箭真的会直接丧命吗？就算是现在的子弹，如果没有击中要害部位，也不一定能一枪当场致人死亡，更何况是古代靠人力拉动的弓箭呢？小兵们纷纷惨死箭雨之下的场景，到底是电视剧的浮夸，还是事实果真如此？要搞清楚这个问题，我们不妨先来了解一下古代箭的种类。
第一种带戟两翼箭，这是古代弓箭里最为常见的一种，箭头中间有戟，而两边带有翼。这种箭头的设计符合空气动力学，能够实现较远的飞行。也正是因为它的两翼，一旦射中人的身体，就很难拔出来，除非是连着肉一块扯下来。而如果是射中四肢，伤到了骨头，就只能强行破骨取出，落个残废还算幸运。古代没有抗生素和消炎药，大多数伤者最终会死于伤口感染。第二种三叉箭，这种箭的箭头呈三角扁平状，箭头呈倒插形，中间有尖尖的刃，两侧设计有小刃。这种箭头的杀伤力更强，不管射中人体哪个部位，只要箭头不取出，伤者就会持续在钻心的剧痛中，甚至疼到休克。同样的道理，就算强行取出了箭头，伤者也极有可能死于感染。据说唐朝大将李嗣业就是死于箭伤，中箭后取出了箭头，结果他大呼一声杀敌，箭伤崩开流血而死。第三种飞猛箭，这是一种长箭头的箭，汉阳雄方言中有记载，箭其三脸长尺6者，谓之飞猛。这种箭的箭头呈三棱形，长1尺6，属于弩箭。被这种箭射中，身体会直接被射穿。小巧的三棱形箭头，杀伤力却拉得满满，人都射穿了，凭古代的医疗水平，完全没治，直接领盒饭。在冷兵器时代，如果是近身搏杀，拼的是刀枪剑戟，看谁的技巧高明，谁的力气大，谁的武器更锋利。而弓箭作为一种远程攻击武器，对古人来说就相当于现在的枪支。如果是机械弩箭，那完全就等于是今天的导弹。有很多人认为，古代的弓箭如果不射中要害，不涂抹毒药，就不会致人死亡。其实这是一种误解，古代弓箭的威力甚至比现在的子弹更可怕。《宋史兵志》记载，宋真宗咸平元年，石龟宋献木鱼弩箭，能致远，入铠甲。啥意思呢？就是说这箭能射得很远，直接穿透铠甲。而且这种箭一般不是直接用人力发射，而是靠弓弩发射，威力相当巨大。据说可以直接洞穿2个士兵的身体，被这东西射中，基本就是当场死亡，保不定还被穿成了糖葫芦。原东南纪文记载，赵执中制木杆箭，能射300步外，名凤羽。这也是一种用弓弩发射的箭，堪称古代射程天花板，能够达到300步以外的距离。这种箭也是带戟两翼箭型，射中之后，即便当场不死，战后也极有可能死于感染。总结来说在古代战争中，大部分的士兵并不是直接被弓箭射死的，而是死于弓箭带来的附加伤害。所以在电视剧中，中箭击倒地的情景不乏有浮夸的元素，他们很可能会死，但大多情况下不是立马扑街就死。冷兵器时代，谁拥有了锋利的武器，谁就能成为霸主。一部战争史也是人类文明的进化史，优胜劣汰是历史法则，人类历史其实就是一部战争史。